鉴于我国的冠病确诊人数保持稳定，政府将放宽更多社区防疫措施。从11月22号起，人们可以5个人一组聚会或在餐饮场所堂食，这5个人即使不同住也可以一起用餐。每户家庭每天最多可以接待5名不同的访客。 如果要拜访年长者或未接种疫苗者，访客最好先自行做冠病检测。从11月23号起，设置了出入管制和疫苗接种检查系统的小贩中心和咖啡店，可以允许5人同桌堂食。医院和住宿型护理设施将允许探病，但前提是病患或住户以及访客都必须完成疫苗接种。 从12月1号起，更多场所和活动将按照访客或参与者的疫苗接种情况区分安全管理措施，这包括图书馆。从明年1月1号起，可以接种疫苗却选择不接种的人将不能进入按疫苗接种情况区分安全管理措施的场所或参与实行这些措施的活动。 只有12岁及以下孩童完成疫苗接种者，已经康复的冠病患者，或因为健康理由而无法接种疫苗的人，才能进入这类场所或参与这类活动。符合条件者可以在接种第二剂冠病疫苗的5个月后施打追加剂，以加强保护。他们将收到预约接种追加剂的手机简讯。随着我国放宽社区防疫措施， 每个人都应该继续负起社会责任，定期自行检测。如果您还没有接种疫苗，请尽快接种。没有接种疫苗的人也应该尽量留在家中，不要外出。订阅 Gov.sg 的华文 WhatsApp 信息推送服务，获取有关 COVID-19 的最新消息。